画面上，鹰架整个倾斜在半空中，甚至已经倒在旁边的大楼上。15号晚间10点多，位在新北市永和这栋正在施工的建筑受到强风影响，造成鹰架倾斜。这景象让人看得胆战心惊。 在5楼，所以我刚吓到了，我很奇怪，怎么？哦，你刚刚开窗户出来看到了，是吧？我刚开出来，可是因为我在5楼没有，我看到它斜了，但又没有打到我，因为应该是打到7楼的邻居。之前看起来很结实哎，因为它风太大了吧？因为这里好像有风切嘛，那种感觉。这栋建筑呢，原先是永和的振兴医院，在2016年结束之后呢，要进行都更，而上个月底开始进行施工，却没有想到不敌台风的威力，发生鹰架倾斜意外。昨天晚上他们吊车就过来了。 吊车过来就先把它靠着嘛，用那个伸缩架把它不要让它继续倾斜，然后其他的陆陆续续来啊，总共有4台吊车。由于施工现场两边是住家大楼，为了安全起见，厂商连夜加派吊车进驻，加快拆除，让民众安心。也好在这个意外插曲没有造成任何人员伤亡。大爱新闻吕志炫、李明华台北报道。